再来讲，今年度台湾文学奖台语小说的创作奖是今年58岁陈正雄来摕到。来看陈先生用台语写作20多档，即便摕到大奖的作品，题目叫做《唔捌》的内容，就是咧描写社会当中一寡常常互人放袂记遐个艰苦人的过程。啊，陈正雄嘛望讲，咱的父母话一代一代有人写，会当继续传落去。我唔来讲尔，我要去写，我要互咱的母语。互人知影讲，咱的母语毋是生活的语言尔，毋是粗俗的语言尔，伊是一个有水准的，是一个文学性的一个语言。行伫台南市王玉德纪念馆的走廊，有红砖啊，有水池，也有凉亭，看过去真有古味。得到今年台湾文学奖创作奖台语小说类头名的陈正雄讲，王玉德就是刺激伊有台湾意识的重要人物。看到王玉德伊写的课本的台湾，就是咱台湾真正过去的历史，真实发生的，啥物叫做200，就是恐怖迄写出来，伊一世人就主张爱讲家己的母语。语言是咱民族的灵魂，受到伊这款的影响所以感觉讲，安尼我若用台语来写我的文学作品，我是感觉讲，我会使安尼做。陈正雄对1998年参加台语演习班，过来参加台语读册会，也去台文笔会，用母语写作20多档。陈正雄写过侪诗，也出版未少作品。迄阵的老师比如讲黄景的老师，伊本身嘛是作家。所以就鼓励讲，咱除了讲以外，咱会当来写作。等到尾啊，咱去开始写的时，感觉讲，会当试看卖啦吼。但我家己的感情啦，对土地认捌啦，对咱咱我迄款感情，咱得表达出来，所以就开始来较接来写小说。这回陈正雄得奖的台语小说作品，这篇唔捌的也受到台语前辈的肯定。伊这小说方式，我也毋是咱用较现代式的迄种的表达的方式，乡野的传奇的迄种的意思伫迄个所在，要互你了解讲人生世事内底你听去甲归纳出精神的现象。伫咱生活当中一个足卑微的人物伊嘛有伊的人生啊，所以我变得我要去注意讲，咱一个小人物有伊这个。咱这个土地实实在在，伊生活的过程，伊唔是讲足正样，唔是讲过了足好，不过伊嘛是一个活跳跳的生命。今年58岁的陈正雄讲，伊的创作拢是伊成长的点点滴滴，也是传承母语的脚印。伊也望未来有更较侪后辈同齐创作，提高台语文学作品的品质甲数量。记者阿敏金对台北台南报道。